风流事，平生唱，青春都一响。人把浮名换了浅斟低唱，皇上让我浅斟低唱，我且浅斟低唱好了。哎，柳兄，你少喝点吧，我的银子也是银子，你一会儿喝醉了谁送你回去啊？好，我柳永奉旨填词，每日一首。听好了，龙首云飞，江边日晚，烟波满目凭栏酒，杳杳神经，盈盈仙子，别来锦字终难偶，思悠悠，暗想当初有多少忧欢佳慧，岂知聚散难期，翻成雨恨云愁。今儿乏了，明天继续奉旨填词。柳兄，这么快就醉了，还是送你回客栈吧。怎么这么沉啊？怎么这么沉？刘先生怎么醉成这样？你怎么来了？我听小夏子说柳先生约你出来喝酒，我就来瞧瞧。你是担心我喝醉了发酒疯吧？心情不好容易醉，但看你的样子好像心情不错。这跟心情好不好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的酒全被他给喝光了，拦都拦不住。两辆马车已经备在门外了，一辆送柳先生回客栈，一辆送你回家。那你呢？当然是同你一道回家。啊，回家好，回家。哎，走吧，回家。回家。刘先生，